133学年度升大学翻身推荐管道19号时代公告第一队至第七队的学群录取的结果，河美高中延续辉煌的传统，今年总共录取60个人，翻身放榜的比率将近80%，其中由河美在地企业所引用的财新计划所栽培第一位学生，时代成功考取阳明交通大学医学生物技术和检验学系。一三学年度新大学翻身推荐公告第一类到第七类学群录取结果，河美高中维持真优秀的成果，今年总共60名学生录取，翻身上榜率将近80%。靠着翻身上榜的，除了台湾的顶大之外，还有医学相关的大学啊，同学们也很开心如愿的上榜。那么今年曾经能够再度亮眼，也要特别感谢我们摘星计划推行者就是前校友会理事长陈宝堂他抛砖引玉，在摘星计划这个部分已经第三届了。那么同学也靠着这个奖学金获得鼓励，那如愿摘星成功。随着新大学管道越来越多元，河美高中近年来翻身上榜率表现真好，加上校友会有提供奖助学金，成为不少附近学区优秀学生第一选择的学校。我大概是经过第一次段考才就是看到自己是在这一届是什么样的程度，那我觉得其实是就是朝着自己的有目标，然后按照自己的学习安排和用自己的学习方法，就大概可以维持住了。那比较就是每一次段考都要很努力的去读，就是要确保自己是在就在前面的那个位置。从国三就立定志向说要拼繁星，就是因为我们高中有这个机会。那我觉得对于意志比较坚定的学弟妹来说，繁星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就是虽然说过程很辛苦，但是其实最后出来的成果不会，就是会令人满意的。国中就开始立定志向想要当幼教老师，然后在高职跟高中的情况下选择了和美高中，然后在高中三年的话就是有尽量的维持在校成绩，然后在繁星的资格下面我录取了台湾师范大学幼教师。徐进将好丢标示河美高中就有完成的升学辅导系统，加上学生升学目标真明确，搭配优质的师资团队，近年来翻身榜单甚至真亚目。其中校友会前理事长陈宝堂所发起的万青计划，由河美在地企业来领用提供奖学金，这项计划所栽培的头一位学生，今年也成功录取阳明交通大学生物技术加检验学系，表现真亚目。大众学生们也欢迎河美采访报道。